呀，真的是好厉害啊！哎呀，麻烦你了，他第一次来，他也不认识路，我也不认识。不认识啊？我那个公交卡每年要过来激活1次。好，没事，他提示我了，谢谢你，送你一个小礼物吧。哦，不用不用，就是阿尔法它的那个小卡套，没关系的。好，我做了好多的。谢谢啊，谢谢啊，就是他是吧？对。来什么？不是我的那个公交卡到期了。把卡给我了。导盲犬。导盲犬吗？这狗很好坐这里，坐这里。坐吧，坐。好，阿尔法放着车。你不是五羊星城那个经常上的那个什么？我现在看你的视频，看你的视频。啊，谢谢。在哪儿？叫主人坐。不要摸它，这个不能摸的。这是椅子。好，对。经常看到你到处走。对。终于看到了。终于看到了。我的那个公交卡是那个啥？换卡是吧？不是换卡，它是什么法了？这个阿尔法。阿尔法是它这个导盲犬带着它东南西北全国走。哇，这么厉害呀！对。上飞机什么都可以。这么厉害呀！对。它在工作的时候你不摸它。没事，它现在没工作，可以的。阿尔法，到坐下吧。他怎么知道自己在工作嘞？穿着工作服和这个导盲鞍。啊，真是想不到能见到真人。太巧了。你们搜搜阿尔法的那个。哎，你看，宝哥，对，宝哥和阿尔法。他已经找到了，宝哥和阿尔法，你们看一看，好乖的。搞定了。这么乖的啊！是。这个是专业的。弄好了是吧？好，谢谢。訓練下你屋企嗰幾隻啦。来送你们幾個卡套，他的。好像是很贵的，我聽說。他是專業的，那這個是專業，要申請很久才能申請。是。要排隊這個排好久。這個好像聽說要200萬呢。免費的。那不用，那不用，免費申請的。你們幾個人啊？我也看不着。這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個。沒事。這是阿爾法，我給他做了他的一些小周邊，送你們1個2個，你們幫我分一分吧。2個。怎麼好意思啊？因為我每次出門，就很多人就幫我指路啊什麼的，我就做了很多這種周邊放在身上，就送一送卡套啊什麼的。我看了有小半年了，我想不到能見到阿爾法。這麼乖啊？對。好乖的。哎呦。哎呦，想不到。你跟他相處多久了？我跟他今年是第6年了。啊，第6年了。對。他已經8歲了，他還有2年就退休了。哦，那他退休去了？退休了去了。他退休就回他寄養家庭或者回那個培訓學校。你不能把他一路這樣帶下去的。也可以，但是得看他的身體狀況呀。老了之後，他有可能是需要一些專門的照料的機構啊什麼的。哇，這麼大，這麼乖的啊！去關注是寶哥和那個阿爾法，很有意義啊！我第一次見。我也是第一次。哎呦，你幹嘛呢？撒嬌了，撒嬌了。撒嬌了是吧？阿爾法走啦。你被誇的，阿爾法。他會不會害怕人那麼多？不會，我是剛剛去那個體育中心，我就坐地鐵去，哎，我發現這卡突然就刷不到了，我就知道要激活，然後回來的時候我就順便過來了。你出生就這樣的，還是後來的？我是2017年才開始這樣的啊。那不是手機那些都看不了？對啊，但是手機有無障礙功能啊，它可以讀屏啊。啊，可以這樣嗎？比方我找個視頻給你哈。哦，抖音。你比方這個視頻哈。對，你看看。你怎麼摸得到的？不需要摸，我是左右滑動。哦，明白。你看，你聽，明白。你可以仔細聽。播放進度條，寶哥和哎呦，評論。哦，明白。你看點到這個評論。哦，明白。我隨便找一個。對。你看。事情無聊，我也有個拉布拉多淚奔。你看我怎麼回復一個評論給你們看看。好。我打個比方說，我回復他一個表情吧。好。無臉按鈕。哇，你看好準哦。表情。喂，你看到回復。害羞，蛋糕，回抱抱你，抱抱你。哎呀，真的是好厲害啊！就這樣就發出來，真的是就評論。所以很多人說我怎麼評論抖音？我說發的好準。對啊。怎麼編字啊，編什麼都可以啊！哇，對，好厲害。所以很多人說你的評論，他們的評論我能不能看到？我說都可以。能聽到。